家好，这今儿俺来到扁担厂了，媳妇来到这个下了，这慌了，赶紧来找着收扁担，这做包这一块我们都收好了，赶紧来，慢点。哎呦哎呦哎呦，那媳妇儿，你不是找着推推吗？没点盐嘞，又吃开了这个，吃的时候呗。我才4点了，起来还没吃的一个扁担嘞，我刚摸着一个，你看见啊？赶紧整啊，赶紧整啊！那还能瞅着你吃呗？你给我说说。你也看看，还吃着还拿着。那一窝吃个人对个一样。这咱家里不是快农忙了吗？第个3点那个啥嘞，一到忙吃啥我都说，扁担、啤酒。这前几天都我没吃到咱家扁担，都在找。这今到俺来时候给他吃包子嘞，老板娘说嘞，恁啥时候还去买扁担？我说这都去里头，恁家扁担好吃的很。这来时候还有点那个，俺家来晴天嘞，来这个有点地的，这边慌的，赶紧叫扁担收收。我说嘞，你看，俺也叫东亮，这有加工那些扁担哈。我可以给大家看看这一批扁担咋样哈？哎呦，看都是那好。大家看，可是糖丝啊，看，都是那糖丝啊。光吃，我在这我们吃几个嘞？你看，来我再磕一个，看是不是都是那好哈？那口弹，哎呀，晶莹剔透的。这不在好像是出来，这一拽，看是不是这多成事？我磕一个，你给我多做一个吃，磕一个你给我多做吃。我磕扁担也没你在行，看都是那好。看，这也没有事，走咱上那边看看。就是来到这个下雨了，一会儿我带着大家看看咋生产的咱扁担。咱这个扁担看都长那个鲜鸡蛋扁担哈。这你这一敲也碰碰啥意思？这破菌的，是腥味的。哦，烂点是吧？看嘛，像这样的，咱都头嘞，像这烂点的、小点的不均匀的。看咱这都是咱的扁担都是人工打捞的，这样才均匀匀溜扁担灰，这样才口感才好。这不是这，咱大家能看到吧？俺这都是这样变过来的。咱们像这扁担几天都出缸了？7天都出缸了，这不是装好了，这都装好了。对，这直接封缸，封好一个别抛气了，缠好缠结实。长7天都出缸了。对，然后咱装缸里呢，封7天都好了。看看这都是提前给大家打好包装的哈。来，我随便打一下子，看看咱发货的品质啥样的。来，家长来打开。来，我打这一下。那还不一样不是？来，我拿给你打。看，咱这打开，咱那一箱子是30枚，咱这是3本哈。拿了1本，给大家尝尝，这里边还有2本。看，一个也有一个袋，给它磕个符嘞。你去，慢慢的。你别说，真是说啥都是啥。好了，肯定的。那我再看可溜溜的。糖丝儿，人家这个看看软糖丝儿。慢慢吃。咱那想吃的哈，到门来看看。